才是最孤独的露营生活。独自一人深入零下30°C的极寒雪地，住在离地3米的高空树屋中露营，度过寒冷的冬季。即使遇到北极熊，也能从容应对。在远离都市的弗雷尔卓德之地，阿克正背着行囊，孤身一人在雪地之中缓慢前行。刚好在一棵粗壮的百年大树上，发现了一间野生的树屋。不但有斜木作为支撑结构，还设有木块当作向上攀爬的楼梯。一个入户的树屋入口就在眼前。行走了大半天的阿克已经非常疲惫，也正好让自己能够在这里停留歇脚。他卸下随身携带的行囊，开始尝试攀爬粗壮的大树，顺着木质的楼梯向上，透过开合的门板，便能看到树屋室内的情况。里面除了一些生活工具以外，还配有桌板和壁炉。小小的空间里应有尽有。关上门板后，来到树屋中，阿克就能在这里停留歇脚放松片刻。他坐在舒服柔软的床板上，这里的温度低达零下20多度，极寒的低温窗户上布满了碎冰。这里树屋中储备了日常生活所需的一切，干净的水源、烧饭用的灶台、夜晚照明用的煤油灯，以及取暖用的壁炉。丰富的露营装备足以让阿克在这里生活上2年半。为了方便自己的进出和安全，阿克取来一根绳索，从树屋内部扔下，便能把随身的行囊通过绳索向上拉扯拽进树屋中，把各类装备取出放在屋内。阿克拿出工具劈砍储存的柴火，处理成碎木屑用于引燃，往炉内加入柴火后，利用火柴将其点燃。随着炉火的燃烧，温暖的空气扑面来，也让阿克在极寒的雪地感受到了安全感。此时雪地森林中炊烟袅袅升起，冰天雪地中的木头小树屋有了家的感觉。经过壁炉几个小时的燃烧，树屋内已经达到了20多度的室温，室内外的温差已经在玻璃上起了雾。阿克为了获取干净的水源，他从树屋内扔下一个水桶，带着小油锯来到附近的森林，将已经倒塌的粗壮大树锯断处理，用于当作取暖燃烧用的柴火，并收集一些雪地中的干净积雪，放入铁桶之中，通过绳索运送到室内。这下阿克就有了充足的柴火和干净水源。没多久的时间，天色就黑了下来，天空中也是刮起了飘雪。他将今天劈砍获得的木块拉到树屋之中，由于已经烧完了一段时间，温度也在迅速下降。阿克将木块劈砍后，简单清扫堆放在树屋的角落，方便自己的随时取用。阿克利用气罐灶台点燃烧水，将获得的冰雪放入桶内，很快就能获得一壶开水，就能存放在保温杯中，随时都可以喝上一口热乎的。阿克作为户外露营的高手，木工和建造都是拿手的绝活。他将木板锯断，并用螺丝加固，安装水池的下方变得更加干净整洁。随后收拾一下床板，铺上柔软的床垫，打扫一下室内的卫生。今天的工作就算是到此为止了。他点燃桌板上的烛火，切些土豆和牛肉，简单腌制后放在铁壶中，加水后利用灶台加热，等待煮熟的时候，阿克就能点亮煤油灯，看看书消遣一下，随后就能吃着土豆牛肉早早睡去。第二天一早，天蒙蒙亮，阿克就起了床，利用卡式炉煎烤个荷包蛋，搭配上培根肉和面包片。今天的早餐也是相当丰盛美味。清晨在雪地森林中醒来，坐在烛火旁也是相当惬意了。早晨打开窗户看看室外，在参天的大树上生活，看着整片森林，瞬间有种解压放松的感觉。而阿克完成了树屋的收拾后，也打算在这里露营生活上一段时间。